瘦瘦针可以解决睡眠呼吸中止症以外呢，也可以治疗脂肪肝还有关节炎引起的疼痛。你睡觉的时候会打呼吗？会啊，我枕边人说我打呼超严重的。我要不要告诉他的打呼有可能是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所引起的呢？要诊断这个需要再做睡眠呼吸的检查。打呼这件事情可以透过减重来改善，要减重的话也可以打瘦瘦针。瘦瘦针除了可以解决睡眠呼吸中止症以外，也可以治疗脂肪肝还有关节炎引起的疼痛等等的情形啊。算了，没关系，等他自己来问我好了。